是可以真的做到那样子？我们大问号，有大问号啦，大家。那这是我们去中科3期排放口后里那边有个流程更多的废水排放设备，我们那时候去看，我们就去采一样的水哈，这边采这个水，然后那边还有灌溉沟水，那旁边那这个地方过去有农田嘛，我们就去采那个农田的水，还有一罐矿泉水，就4种排放水、灌溉水、农田水，还有矿泉水，去比较。我去看说，我们去抓了那个农田上面有一些小虫虫，不知道那什么东西，就长大很像蚊子的那种虫，就放在分别在不同的水里面。然后去看这个虫子长出来的样子，就是产这种小的虫。然后就看到你看哦，先看这个矿泉水放进去呢，大概4天5天吧，虫跑出来长成这样子，在矿泉水里面，矿泉水没问题。然后我们去看那灌溉水没有长出虫，这可以想象，因为灌溉水应该污染，还是污染怎样不知道。是放流水比较恐怖，是整个那个个体啊，我就觉得不太一样。可是这长不出来，至少不会透，那边透，看出来吗？所以我们想说，它可能蛋白质有被溶解，就是在放流水的部分，我看到这个现象，这是个现象。还有我们没有测水质状况，只是用生物个体去跟水去抓，然后当天直接用，有这样子状况出来。好，这是我们看到一个现象哈。那我们再回到彰化这个地方，因为废水要排到整个彰化海岸，那彰化海岸的生物量是非常高的。像你这个螃蟹来看，在方面大城地方，静宜大学刘洪昌教授他都走了30几个国家去看螃蟹的密度啦。他说这可是全世界最高的密度量最高的，这量是很高。然后我自己在提稿上面就可以听到螃蟹的声音，我都会想说夏天来放一个螃蟹音乐季。就是因为声音很明显，就是螃蟹居然可以发出很大的声音，让你觉得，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声音？所以我想办夏天办音乐季啊，因为它啵啵啵的声音，在彰化才听得到，因为是南彰化才听得到，密度很高。好，明后你看能不能办成功？而且在彰化还有没会看水现象，某个特定季节上，海岸上会有多个人都在每个桶子上面满满的都抓中间蛤蟆，这个红鱼啊，白龙河很多很多，这个一天加同一天海上可以挤上大概1000个人。你看每个人都抓这个蛤蟆，是北风有很多。可以吃吗？可以吃啊。有没有污染？问号肯定是有。我觉得我认为是有。我认为是，因为它看不出来有绿，因为它有些像牡蛎才会吸收头，看出来是绿。某些特定的生物它其实会吸附某些特定的东西，不是每个都会有。但是这种蛤蟆会吸附哪种东西我不知道，那我肯定是有 ，OK。好，那个绿刚刚讲了超过100 ppm 就会绿嘛，那这个不知道超过多少，因为是很绿嘛。这有绿的。这是很绿啊，这600啊。这样看得出来吗？有没有绿？这是在浊水溪，就是那废水要排放的点，就旧浊水溪的出海口去采的。大力丸，然后我们在讲我们上礼拜吧，我们去参加6轻的什么建厂25周年，成功大学在成功水事所那边公布的发表25周年的状况，然后就有一个记者提到说，那个6轻附近的沿海居民有提到说那个鹅啊很绿啊，然后那个成大的前校长就说，那个鹅啊绿不绿？你把它拿去外海去吐沙吐个5、6天就可以吃了。然后我们就把这样的变成一个报道，拖到PayPal那个公民新闻平台，结果昨天好像听过2000多个人转贴了。你们敢吃吗？就是我是说绿牡蛎，你把它拉到外海放了5、6天吐，他说吐沙吐就可以吃了，你们敢吃吗？强制杀可以吃。给他吃啊。请他来吃啊。请他吃啊。然后我们就觉得不可思议，你看这种学者很多，非常的多，然后包好我们就在那个都可以想象，有些就会背书的一个学者不用讲了，就是绿牡蛎了，我就讲在这个地方。好，有些会还是有学者说绿牡蛎吃了没关系嘛？对，这是彰化地区的河岸的绿牡蛎。然后大家有看到香山是100嘛，就已经被报道了。我们彰化还常常会遇到300、100就超过很多，这是彰化地区的河岸。绿是针对彰化地区的，这个是老师后来中科4期因为废水的问题，就刚刚提的那个博士论文那篇，后来环保署就开了所谓的专家会议，废水召开专家会议，那我们就找这个长期在做沿海地区河岸的老师去参加这个专家会议，他都是讲说，
怀疑这不要这严重啊，没再给我摆啊。然后因为科农我们找科农上去啊，我印象中很深刻，我第一次带科农上去，因为我就听到说中科管理局说在7月份就要通过嘛，大概5月份的时候，第2次会议的样子，就开了第2次、第3次，不行，我们一定要把受害者拉出来，叫他去环保署参加会议啊，因为你是受害者啊，你鹅啊不能养了啊。然后到我记得印象很深刻，我们就去动员那些科农，便当钱啊、车钱都是我们彰化环保的支付，你们人更好来就好了。我觉得那时候印象很深刻，这个人都上车了，在集合点都上车，是上海人讲说，你不要去啦，我觉得那个彰化环保人都是为了抗议而抗议，反对而反对的，我们去就是为他们背书，不要去吧。而且我们也中科管理局也找我们去参观的啊，没事，因为中科管理局他们其实很厉害，他们在之前就已经找那些科农，因为他废水要排放，找了一些科农代表。去参观，然后当然是看没事的啊，谁会找有事还让你去看，对不对？然后那些人不知道，就相信，说啊，你看我们去看啊，没事啊，所以车上就有这样的论述说，我们就不要去台北吧，同样当然也有人讲说，是去看看啊，但那我那个聊那里洗，跟那我聊起啊，矿啊，对不对？结果还好，我们那天的操作是这样，就是那一天的会议，我们想说，你们科农是主角，就帮他安排了记者会。然后也找中科3起的后领，因为他们被骗了嘛，所以他们不相信，而且刚好那个时候，大概1个月前还是半个月前，那个中科3的废水偷排放出来，于是很多他拍照，然后里长那个，对，他是拍了照片带到现场，然后就讲啊，说中科3骗人啊那，然后你听了一听，是真的假的？要相信我吗？是怎样？其实他不太确定哦，是到了环评会上。有专家会议，甚至我们环保团体很认真在找一些资料，然后他听一听之后发现，靠，问题好严重哦。那一次我要讲说，那一次的会议还好，中科3有来嘛。那一次会议之后，后续的会议，他们科农就是有亏3年家的科农，就说一个人出3000块，每一次会议都要参加，都不用出任何钱，他们自己动员、自己抗议，甚至他们还有一次。动员了沿海的科农去中科管理局去撒鹅啊看，然后那天就我就印象很深刻，那个 SNG 车就一天一直在报道，一直在重复报道，就是鹅啊看好厉害就对了，就科农很厉害。那这是国际他们有做鹅啊的重金属的标准的管制，你看澳洲30ppm，美国加拿大100，那台湾其实是没有这对管制啦。吃绿的还是可以吃啊，有时候去台中港啊，对啊，可以吃啊。那个学者就说去扣烧也在家，你哪去台中港也讲叉米啊，跟鹅啊，跟青叶啊。那美国吃到100还可以吃啊？是啊。我们这些鹅啊，他们可能也不太容易啦，我猜啦，他们不太容易啦。澳洲是因为它本来就是重视农业啊。日本是0.4啊。你看还有更低的啊，就是每个地方这是铜哦。不太一样。这是铜。铜啊。对。你看澳洲就30ppm。那我们现在列出来，我们这边都多少？我们彰化差不多300啊，300啊。然后还有这个还不一样的标准。然后像还有一个就是，如果没有下雨的话，农户更高。我问你敢不敢吃鹅啊？这样？我是想吃啊，但是就尽量少吃啊。300很苦啊。我这里卖几啊？我刚鹅啊都是外面。特别加的，别细了，但是拢懂啊。就是我们去看到一些。你知道我们那时候鹅啊不是很绿吗？就找那个科农说，我要不要第一次的记者会就把绿牡蛎事件讲出来，说我们已经不能再污染了，因为很绿了嘛，这是事实状况。就刚才我们看到那么在地摘的鹅啊，然后说不行啊，你这样子报道下去，鹅啊的北洋没啊，因为民众还是会分绿，以前政府没有管制嘛，电脑管制就等下上架，我觉得我管制手继续上架，手继续吃啊，知道吗？这我们台湾没有管制，对不对？没有啊，没有绿牡蛎没有管制，我们台湾没有。我以为要很绿呢，所以我看到那些像刚才那个，我都以为安全的，我都吃下去了。我刚刚另外一张彰化有的铜的牡蛎，这是另外一个锌跟镉一样，就是重金属。你看，我们就是一直在跟新竹香山比较，就是彰化很多重金属的量，其实都跟在新竹量有1、2倍比通常新竹第一，彰化第2。所以彰化污染就很严重。那其实是另外海岸特性，等一下会有报告跟大家讲。好。
我那时候中科四期环评通过之后，国科会委托去做调查的，说彰化沿海地区更夸张，那个重金属超标都使用7.5倍，但是是没有公告这没有用啊，卖7个家，因为不是天天验，对不对？政府很久才验一次啊。无锡渔港方面一定要做，那么多人去无锡渔港买。肯定是这样，但是你看这样子公告之后，去限制渔业的方法没有啊，你们还是吃得到啊，就这样可以啊。哦，另外来看彰化海岸，你们讲给你们好。再来看一个，这个是我要讲的海岸特性，就是我们最近比较清楚彰化海岸的特色比较特别，这是一般的近岸的有比较离岸边边的，像是大家在那种黑潮啊那种洋流，流速比较快的，就是比较靠近岸边的，涨退潮进来的。你看涨潮退潮是从南北两端挤进来，然后再退出去。那通常是在这个地区，就是变成一个汇集点，涨潮退潮。大家想象，如果废水一直在24小时一直排，涨潮退潮，污水会怎么样？我带出去了。会吗？注意看哦。好，另外一个这张图，这是水深20公尺，就是所谓的洋流，这是流速比较快的。你看这是浊水溪，离岸边在20-30公里的地方。水深才比较深，可以把这污水带走。然后这个流向是从南到北，然后刚刚看到是近岸的是南北两端起来的。这会有个问题啊，你看啊，这个有效稀释的水是这个。你看如果废水排在这里，可不可以稀释？可能可以，因为它流出很快，水深比较深，可以带走。是你当你废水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会有个问题。你看涨潮跟退潮，这是中科管理局的废水排放，排到浊水溪之后。开始去模拟扩散，好，这是退潮、涨潮，黄色点在哪里？哦，都在附近。原地啊。差不多没多远。没有变啊？这里啊？对啊。没变啊？原地啊？还好啊，没有动。好，那其实有用吗？就是这样。然后这个状况是我们中科通过之后，通过环评之后，我们才看到这样的现象。好恐怖哦！是通过支起来之后，我就看到这现象就觉得很恐怖啊！天啊，那这样废水更不能排啊，对不对？你如果是科农，你要排吗？然后还有重点嘞，这边是养殖专业区的这个地方，永兴王宫是养殖专业区，都起公流哎，然后这养殖专业区就抽海水进来养殖。那很严重，整个都废掉了。那你可以想象哦，彰化地区的废水会很恐怖哦。你如果废水排从浊水溪进来好了，会有滞留。那彰化海特比较，彰化地区海边的水是怎么来？从南北两端挤过来，所以6、7的水一定会影响到这里。但是6、7没有针对这个地方的渔业做任何的监测调查，没有。它监测调查在浊水溪这个点最南端，所以彰化对6、7的影响怎样？好，有没有评估？没有做监测，环保署也没有让他说啊，因为这个会影响到彰化，所以监测这样不敢监测还是？可能他们知道啊，我不晓得，可能知道就尽量不要让你们知道啊。就是不能设啊，独来独去不是独来独去。好，所以这件事，你看，当我们知道这种状况就是废水排到海边，结果没办法稀释的时候，你会让废水排进来吗？不会嘛，对不对？这是我们看到的状况，而且更夸张是我们这几年才知道这个现象哦。所以彰化地区好多的工业区都不断往外排放哦。然后刚刚提到说绿牡蛎的状况，尤其在夏天，就是旱季的时候会更严重。去年跟今年不是大旱的。绿牡蛎超严重的，你都不太敢吃，因为去市场看得到全部是绿色的，都是绿色的。你们要吃的话，就尽量吃有雨季，然后那黏度真的像多雨去吃，因为污水都是很多河川的污水都是靠雨水去稀释冲刷的。请问一下，罗汉到底是什么颜色？白色啊！来看一下刚刚那个白色。这张白色、绿色。常常看到可以行黑了。只要你看到，你只要看到绿哦，我刚刚讲了，你只要看到它是绿，这个是超过100，这是肯定的，就是你确定它是绿，它就是肯定超过100。从氧化就变绿色嘛，所以是你以为鹅是绿色的呀？氧化这个是正常的绿啊，同绿啊。我说它从氧化变会呈现是绿色的，绿色还有另外一个，除了铜之外，还有叶绿素也会。如果海边的叶绿素就是叶藻类很多，也会让鹅啊肚子会有绿。但是这个其实你看海绿就大概可以知道，但其实
西部沿海自己有没有什么很大的绿藻活动？没有吧？跟你说没有，都被毒死了。对，很多啦。而且这个很明显是那一年大旱更，如果是没有什么雨更明显嘛，是更明显。最近你们去看鹅啊，几乎都是雨，这肯定没有什么雨。这样可以看出来啊，白色的啦，白色的啦。然后这个是彰化地区的，因为这边红欧啊，有最黑哦，因为粉砂比较细，所以鹅啊都比较会有一个黑黑的点，旁边会比较黑一点。不然你去挡剪的话，这边的黑色的是比较褐色，边边是比较褐色。对，好，就是重点就是绿啊。只要你看到绿就是超过100，肯定超过100。好，这个不用是会怎样？哦，是会怎样？但是功能不好啊，会干干啊。好，记得这一张，因为这张是我们的关键，所以因为这样子，我们在去年县长选举的时候，议员选举的时候，我们就让他们签署说，废水排放如果要排的话，至少要拉到水深20公尺以外的地方。那水深20公尺以外，就是主要是黑草会经过的地方。刚刚不是看那个线吗？水深20公尺，其实离岸大概30公里嘛。然后我们就这样子下一个标题，然后不是有刚刚提到有20基基吗？20基基要排放到彰滨工业区这个，所以在上面这个彰滨工业区，这个礼拜有20基基进入到这个环评的审查，然后里面也把这样的要求放进来，就是水深要放到水深20公尺地方去排放，或是做全回收。大概是我们因为有这张图，我们去努力争取，要么就是全回收，要么就是拉到水深20公尺的地方去排放，才不会影响产业嘛。因为有这张其实很好用。好，大概是这样。那我要讲的是说，当初环评通过，因为5度1跳出来说不要排浊水器，不要排旧浊水器，就让它通过吧，那就拉海洋放流嘛，对不对？但是海洋放流排去哪里呢？那时候你刚说低潮线3公里，然后那5公里，那实际上我要跟你讲都骗人的。因为环评通过之后，他不是说5度1说要拉海洋放流，让它通过吗？然后后来通过之后，这1、2年，中科管理局说，哦不是啦，你们误会了啦，我们不是一定要做5度1角的啦，我们是说这个跟这个都可以，对环境没有影响很大，所以我们废水可以排放到这2个地方，就是在内陆，这离岸大概15公里，然后这个在7、8公里，然后我们就想说，不会吧，那个废水争议这么大，你把它硬凹，然后环保署的环评委员也是一样，帮着中科管理局护航，没关系啊，就是对啦，你们自己误会了，没有那一回事，没说一定要做5度1的，如果要做5度1的话，还要做什么环境差异变更分析啊，业者不太愿意。好，那其实在这个之前，就大概快1年吧，中科管理局打算废水排在这里。浊水器是，因为他不是跟你讲，哦，你们误会意思了，环评的结论就是说这几个方案都可以，对环境没有影响。就是你要骗人家，环评的结论是骗人的哦。然后他们做变更，好，然后就是不管了，后来就是大概1个月前做2阶环评，因为法律的诉讼的关系，他一定要进入2阶，要进入2阶环评，所以评估的方向就要求他做全回收，然后刚刚讲水深20公尺，跟20基基是一样的。那目前看起来，因为废水的争议非常大，因为证据非常确凿，所以有可能他们不会排，就是中科管理局不会排这个，有可能会排，不确定，但是还不是很大确定。好，那我们这个礼拜有听到，中科管理局说，你20中科的，我们中科管理局想跟你们彰化县政府的20基基共同放在同一个废水管线一起排，然后我们心想说。彰化县政府不会那么笨嘛，因为精密机械基本上废水没那么毒，没什么有毒的问题啊，也基本还是生活废水，然后高科技才会很毒嘛。所以彰化县政府不会那么笨啊，就跟你共管，如果海边额外增加出来钱，香港有钱，他们提出来跟他一起用那个废水管线拉到这个地方，好，就夸张啊。OK， 然后那时候我们想说，你废水，因为它执意要就是最近他们的方案就是讲排浊水器嘛，他们执意要排在这里呀。沿海不是又堵了？是啊。更糟糕，那都是农田呢。我们就讲了啊，其实不只是堵，而且影响到地下水，就是浊水器嘛，然后你看它有一个农业用水要取农业用水的水。哇，啥葡萄园弄丢了，可怜。好，还有一个废水排放的点，就是2个点，一个是取水，就是农业用水、浊水器的水，另外废水要排到浊水器嘛。然后我
我们是想说，你看这个管线经过的地方啊，是地层下陷很严重的地方，比方这5公分、3公分，就是它是一个地层下陷主要发生区，怎么会在一个地层下陷主要发生区要埋这些管？而且我要讲的是，这边地势比较高，那边地势比较低，你要把水低处嘛，高处要怎么样？高压呢，容易爆管哦，很容易爆管哦，这就很夸张的一件事啊。然后你看这边经过的点，我还去刻意去找出来，你看的经过点到下陷5公分，1年5公分，10年几公分？不是吧？不会这样，很恐怖哎，会有事情吗？对不对？好，那另外一个是地下水的堵住区，这是自强大桥，像中科事情，它废水排放打算在自强下1公里嘛，要排放废水。可是我要讲的是，这是地下水堵住区的善顶、善秧、善尾。地下水堵住区最好就是在上尾，那其次就是善秧在上尾。啊，你废水排在这里会不会影响到地下水？也会堵住到地下水，不是不会啊，而且是有毒的哎。然后彰化有几年都吃地下水，会惊死人。好，然后这个是水利署公告的地下水堵住敏感区，去年公告吧。啊，就在放的水都在下面，那是这个山中间山秧，所以我们觉得这个很恐怖。除了是海域的污染之外，地下水的污染是很恐怖的。可是我们也看到环保署那些委员都帮忙。那废水排放就是有很大的争议性，就是彰化渔民都出来抗议，这是很好玩的啦。我印象很深刻是废水的排放的一个会议，苏志哥来到现场，我记得印象中从下午2点还1点半开始开会，开到晚上8点，就针对废水哦。然后县长就在那边作证，就给你县长。可是彰化县长说不要，副县长就去，我们彰化同意让你放浊水器啊，就是废水要排浊水器，因为他想说如果不排的话，这科就不能过了啊。所以副县长就要让他们来判废水排到浊水器，但云林县不同意嘛。我要讲是同意让他排的只有那个副县长跟县长而已啦，在地区没反对。好。这是我们当初第一次开记者会，就是我刚刚讲第一次动员他们上来的那一次渔民的动员的记者会。我们那时候论述是说符合放流水标准，它其实没办法保障渔民的生存。大家有看到放流水符合标准嘛？你不是还死掉吗？而且是很毒啊，70、100倍才会，还要70、100倍啊。所以我们那时候用这样标准来，因为高科技是属于新兴的产业，很多法规都没规范，就是很多东西我们都不晓得它毒害是怎么样，不晓得。所以我们用这样的方式来。作为我们第一次记者会的论述，这是中科3的理事长，中科的。好，我要讲刚刚不是说彰化的副县长说要排浊水溪吗？排怎样出厂乡的出来抗议？我现在稻米是你们全台湾第1名，就是品质是第1名。我不知道是有一些得奖的人嘛，搞不太清楚，就是种稻米得奖的人，就出来抗议啊，这大概1个半月前吧，然后。因为是中科事情的废水排放，然后他们就说你废水不可以排浊水溪。好，我来讲了中科事情2阶环评的会议上，他们就提出不可以排浊水溪嘛。这礼拜上礼拜20经济的环评，2阶环评也审查了，要进入2阶的部分了。彰化县政府直接排除，我们废水不排浊水溪，直接不排了。现在的县长，之前的县长是同意。那排到哪里去？所以他就用全回收跟水深20公尺的这个地方，就2个方案。排到中东湖去了。很夸张，全回收比较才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不然没办法。很夸张啊！所以这个废水就很好玩啊，就是其实其实这个废水就很好玩，就是变成说，很大的一个争议性。那个根本不要射了啦。不能射。对啦，太气了啦。好，那个刚刚是水，这是跟空气啦，空气部分是中部科学园区所致空气污染物健康风险评估。那时候我们在98年审查的时候，我们就找了一系列的有关中部科学园区的健康风险，那时候找了10几篇的研究报告，我要帮我做博士论文，没有博士论文。像这里面提到说，你看这中部科学园区测了很多挥发性的有机物质，但是我要讲的是说，这里面。这个很多都不认识，就是这么多东西，哪些是对人体有害，有多毒都不知道。就测到这些东西啊，监测到这些有机的物质很多。
然后里面就有很多像什么镉啊、什么蛙哥的铜啊，都浓度都很高啦，非常高的重金属都很高啊。不是要里面的东西啦。好，然后也看到很多个，你看这个，好，你看哦，它的防治稀释的效率，你看没看？到最后真的要就是那个空污的防治效率是很差的，甚至还有到负的，是完全没有效果，而且还有点像溢出来这样子。因为你看到我们看到说，哎，工厂不是有那个防治效果嘛？可是看了看你就会很怕，几乎都有一半。你看这种4件就只有1件合格，几乎都不合格。就是那些东西其实你说有错啊，实际上怎么样不知道啊。OK， 好，然后你看这个也是效率差很多啊。你看处理的效率像这个10啊、43，这 VOC， 很毒啊。然后我们也看到一些资料，这是国外的资料，说在科学区上班有人得癌症，所以我们看到很多都得癌症。半导体的人也是在半导体上班，白血球明显减少，这是确实的。好，这个癌症就是国际癌症研究署的，你知道是这些砷啊、亚氯啊等啊，这都是癌。这个你知道，好，阴茎。就简单讲就是很毒啦，好不好？不用记那么多。好，这是我们那时候收集了很多有关科学园区的健康风险资料，都发现说，哇靠，都好严重，非常非常的严重。然后你刚才说什么砷的浓度很高啊，有高度危险性啊，等等哦。然后像这个也是啊，这我们看到比较明显的，就是例如说，距离在中科附近的居民，它里面的2那一根。就是对肝肾功能有很大影响，增加19.4倍，就是对人体很明显的，这尤其是小孩子。好，然后因为中科后来通过，他是说，他们会做一个健康风险，然后每5年做1次，但是学者说，你如果到底有没有影响，至少要3次嘛，他5年1次，你要3次要几年？15年之后哦，他15年之后，感结束它已经很严重了，你要搬走，或是你要处理有办法。你觉得是有问题的啦。好，5年才做1次，那其实中科管理也不太敢做，因为现在如果看空污来看，去年20镇的空污是全台湾，不知道第1名、第2名，污染这个PM2.5是最严重的。好，那彰化一直都是3级空品区，这个已经超过这PM2.5已经25年来20年，环保署开始设立监测站之后，彰化地区的PM2.5悬浮微粒啊，不是气悬浮的，就是标出的。是监测地下水还是空污？这是空污，是彰化一直都是3级空品区。不过，今年还是今年的样子，环保署公告彰化为2级空品区，我觉得不可思议，因为我们民众观感是空气没有改善好，怎么会？对，那其实还是这个涉及到一个点，因为我们监测站在20年之内都没有增加，有3个，一个是针对工业区的，是在县西区，是彰化工业区的，另外有2个，一个在彰化市，一个在2林镇。可是如果依空污法的话，你只要是在工业区就要设工业区的地方要设空气监测站，但是没有啊，我们彰化只有一个啊，彰化针对彰滨工区设，那其实彰化的内陆除彰滨工区不算的话，里面有9个工业区，但是没有做，没有工业区测站，然后里面也有说要有。所谓的交通测站，因为彰化跟园林是人口密度比较高，也没做交通测站，所以那个测站很少，不敢设啊。然后我们环保署就跟我们讲说，测站不贵啦，一个500多万，500多万呢。然后每年收的空污基金2亿多不设，然后不知道那空污基金怎么花不知道，网络上找不到资料。所以他们都不敢设那个测站，他就跟你说我们空气有减少，有变好。那立法像对那个抽烟的健康监那个，对，重的要反对的。对，我们12月26号要在台北凯道办一个全国性的反空污游戏，我们这其中一个就放进来，就是健康圈，空污健康圈要把它放进来，排放越大污染量，然后提供健康圈啊，而且是要把它纳到税收里面。好，这是早期的啦，这是民国1992到2001，其实我们看到就是在彰化的竹塘跟大城这个地方的癌症发生率是很显著的，20在这个地方嘛。因为20的面积很大，对，所以算出来的癌症风险没有那么高。但是这几年看出来，它其实蛮严重。我没把旧的资料放出来，但是这是我们那时候的论述，就是说
这边癌症发生率这么高了，然后你在风向上面问题会很严重，而且那时候20中科在开发的时候也做一个所谓的火光石化，然后这边还有个6、7年没算进来，影响就很大。好，那这是有关肺癌的部分，你们看到，这是20症的肺癌发生率是显著的高，是红色的，这是20症，就肺癌发生率是很高的啊。你看有这个状况，好，这是支气管炎跟肺癌部分，这20症是很显著。这样子表示说这边空污已经有很大的问题了，不应该再设。那为什么空污很大？我自己在这个是这样认为，因为它是浊水溪的冲积扇，新的冲积扇，它冬天风速比较大嘛。太高嘛，东北季风盛行，它的2层很容易前面细，那个粉砂很细，你写了我最可以冲击扇，但是很细很细，所以只要没有耕种或是农民在翻土的话，风一吹，整个空气这个很严重。好，那这整个彰化地区的这个都是工业区啦，但是我刚刚讲有设车站就是在这个地方，县区就针对工业区的车站只设了一个。然后一般的车站就是20镇的一个，是在国小，然后另外一个是在彰化。然后像彰化有一个，这个是要讲，其实政府都在规避问题。像我们想说彰化有一个台化公司，以前没有坐过火车，经过彰化就你的超别彰化到了嘛，它的车站都不是在它下风处，都是规避在不是下风处的地方。你们要知道，像20镇，它就刚好在万兴国港，差不多现在要开发的地，你刚好。因为20中科在翻，就在整建，所以污染很严重，空污的量很严重。不过他们车站简单讲都是会规避风向。然后像我们在看那个20金基的开发也是啊，他就说我去模拟的车站的点也是规避整个上下风处的地方，很明显哦。那比如说没问题啊，弄完了也可以。好，大概这样。好，这个设是环保署在设的这样。如果是开发单位，他要评估嘛，就是开发单位找顾问公司来评估。如果是环保署就是测固定车站，就是县系彰化20站里面的。所以同样你们台中市、县市也是一样，它的车站是严重不足，这个你们应该去争取。都是直设啊，这个也是直设。但是我跟你讲，车站就不一样。像我之前印象很深刻，有一天我从大城，然后去田中。我们在西部沿海就还好，来这边就会通通的，只是这边没设车站啊。你看车站只在这个地方，这边都没测哎。问题这边是八卦山，风进来就会在这个地方做落成，真的很严重。问题是没设车站，你车站严重不足啊。你的地方看得到，跟环保署看得到的，都没办法呈现是在地的，没办法去解决，知道吗？因为台中县很大，车站是严重不足啊，这是广设车站，要广设，因为距离差很远啊，而且。每个地方会因为地形的关系很大的差异性。那你们大珠山，我觉得真的不适合空污排放严重，因为它不容易滞留。适合人住的地方。空污排放人可以住，但是就是污染都是土瓜。对啊。我考虑要移到台东了。好了。拿走。好，再讲这个地层下陷，因为20中科就是在这个地方。然后，如果以水利署有关严重地层下陷的规范的作为标准，它是有一个规范，例如说每个县市，如果70%还是50%的地层下陷超过，累计下就是假设这样子好了，20镇嘛哈，那70%的土地累计下陷超过50公分，它就属于严重地层下陷管制区。那以这样的标准来看的话，整个20镇早就属于严重地层下陷管制区。当时候我们在环评的时候，它是属于严重地层下陷管制区，因为水利署我们要公告一次，要去公告，然后修正一次。可是呢，我要讲的水利署都不敢公告，因为要开发，到现在不敢公告，因为每5年要公告一次啊，他不敢公告。他有一次我记得我们发文，然后也请立委帮忙。水利署也很夸张哦，他就为了这个，他说，如果这样子的话，民众会对我们水利署好像有关于防治地层下陷减缓这样的成效，好像水利署都没有去改善嘛，因为地层下陷肯定是持续面积会扩大嘛，因为地层下陷严重地层下陷不会说恢复起来，不会。所以我们大家可以想象，地层下陷的面积是不断会增加，可是水利署想让它的那个成效业绩，就是说他们要修法，要把那个每年修订那个地层下陷的那个规范要修改，就是要把那个范围缩小。对，我简单讲，20中科它就是严重地层下陷管制区，到现在都不公告，水利署不敢公告，因为怕业绩不好看啊。
然后像这样的状况，我们也在环评会上说，这是事实认定啊，你是严重地层下陷管制区，而且现在更夸张，它已经累积下陷超过120公分了，累积下陷。这是彰化地区啦，彰化地区刚200公分的，已经很严重。然后你看得到这是20中分，它旁边都是新的下陷中心啊，因为志宏子一样，这个水利署的志宏子。反正就是一个严重地层下陷区啊，然后你看它是易淹水区啊，它是去模拟说会淹水的状况。然后为了这个水利署就在这边盖一个，要盖一个志宏子，这是水利署另外一个拉出来的开发案，就很怪，明明就不能盖的东西。然后用水的部分，用水哦，本来是这个案子要用大肚兰河堰，因为国光石化撤掉，大肚兰河堰在这个地方，在大肚溪上面。这个案子是要给国光石化跟中科四期用的，因为那水利署有讲，如果只给国光石化，它经开发成本太低了，这经成本太高了，所以没办法，就是两个，要么就是2个一起用。那如果有一个不用的话，或是有一个撤掉，那就一定要把大肚兰河砍掉。结果国光石化跟大家的努力，所以国光石化不见了啊，所以大肚兰河堰简单讲就一尸二命，大肚兰河堰就不见了。那中科管理局的长期用水就不见了，不知道找哪边用水，不知道，因为我注意啊，长期用水大肚兰河堰。那现在看得到的是，他们打算要用集集兰河堰的水，不过因为集集兰河堰，简单讲这边水已经不足了啦，他们想要湖山水库的水，简单讲是用湖山水库的水。我注意啊，因为他们一直在变更，一直在变更，我注意啊。这是地层下陷，这里没有写哦，他就说中科管理中科4期就是地层下陷嘛，所以他要讲说道路管线结构应该保留预留呈现的一个高度。你都知道，你为什么还选在这里？夸张，好。那这个是浊水，就是彰化的灌区的分布，一个是浊水溪的脉，一个是乌溪，就是大肚溪的分脉。那其实可以看出来，浊水溪的支脉其实，尤其是下游这边已经严重缺水，2050地区就在这个地方。农业用水，它是长期用水要农业用水，就是浊水溪的水，无水啊，还是无水啊？马来讲，人家农田水利会说我们会努力去做调灌，就是去调配供水系统，一定会想办法给你水。农田水利会卖水啊，给农会啊。可是我要讲的是，就已经长期农业用水已经在这20年已经很明显的不足了，就是常常做调度的状况。好，但是浊水溪跟乌溪的水量其实很明显，像乌溪每1公顷含3.5，浊水溪是2.43，就是水是确定很明显不足的了，因为浊水溪也拉给6期用水嘛，然后还有云林的农业用水、彰化的农业用水，农水是这样子。这是在溪州，他们的买水抗议就是中科4期还有农业用水对抗议啊。这个他们说这个用水经公示天停6天，这其实已经维持20年了，到现在为止至少我们看到找那个他们公告资料，到现在至少已经这20年已经有这个现象，水已经不足了啊。夏天农业用水不足的时候怎么办？地面没水，可能水不来没水，就没水啊嘛，怎么办？地下水，抽地下水。有下陷。对，所以不是说农业用水都是地面水，不是哦，就旱季就是抽地下水来引灌哦。它都是一直持续的恶性循环，这个是护水，在吸收的护水。他们讲说，这么好的、这么营养的水，怎么可以拿去给农业用水、工业用呢？所以就护水，本来一度可以，因为这样子的案子，中科4期就整个瓦解掉。可是在地的就觉得说，他被20镇，因为是溪州嘛，他被20的人呛，新加坡这种点位发电力劳动杀。他们就想说，你不要抢到我们水就好了，你们要怎么样是你的事，不然其实中科4期是可以因为这个护水的关系，因为它长期用水就没有水了。如果这个挡下来的话，其实中科4期应该要瓦解的，就是有点关系，所以就很可惜啦。不然中科4期早该瓦解，而且那时候国科会的主委，我们有跟他当面谈，他就说他很想把它挡下停下来，后来他说那个后面力太庞大了，都被说不能停。你看后面的力多庞大，停不下来。他说挡不下来，就不能停不下来。他是想要停，但是后面的那个力太庞大了，没有用啊，因为还是前面我觉得应该把那个
资料公布，到底哪些人在讨，哪一些人在挡，应该把那些资讯公开。那个兵种啊，政客啦、财团啦，是谁要挡啊？对啊。政客跟财团是谁啊？啊？政客跟财团。对啊，是啊，是那些人应该公告啊，就是那些人啊。啊，你看，为了这个，这是另外的，像中科事情，除了里面的刚刚讲说300多亿的开发经费，这个还不包含这些用水其他经费哦，很大的经费。那、这边已经有看到，这边已经很严重缺水了。那其实简单讲，中科事情到现在整个产业就已经因为用水啦、缺水啦、废水的因素等等等，加上重点就不会有厂商进来嘛。真的实际上不会有厂商进来，这个跟我们当初的预期是一模一样的，就不会有厂商，因为我们已经看到在2002年已经看到整个产业其实是在走下坡了，就看到这个现象，我就想如果科联来啊，实际上真的是这样，后来走精密机械，结果现在大家恭喜的说精密机械台中要精密机械，彰化这里要精密机械，什么都要精密机械，等一下后面看到一群精密机械的工厂，后续不知道哪一个我不知道。好，就是本来是光电面板什么这些，后来改成精密机械为主的。然后你看它的半导体也改了，就是没有毒的啊，比较没有毒的啊，光电也是比较没毒的。就是你去抗议就有差，就是它至少很毒的不敢来了，知道吗？没抗议就没有用啊，你就继续很毒的东西。所以抗议真的很有效，是有效，是说减少那个伤害。如果没有，就是它就是最烂的就送给你。所以简单讲就是它就进调整了，你看本来光电调整，整个后面都提到就是它的调整比例很高。这刚刚举的就是一样的，我们觉得彰化就是有个配生啊，跟20经济、20中科又来个20经济一样的东西，一个说我要租，一个说我土地用卖的，问题是20精密机械，我们也去找资料，看到，精密机械在2012年也看到有走下坡的状况，精密机械业不是在走上坡，也看到在走下坡，所以我们也可以预期这个到时候它是维持不完。不过它里面看起来，我们看到20经济就扫地，就是它里面很多住宅区，规划很大的面积，20经济也是。问一下，这个配身是为民股还是卓博远？左边也是个配件，后来卫民股也跟着一起配，所以是2个配件。然后，因为我刚刚提了我们这张好了，这是去年选举的时候，我们让卫民股签署，因为我们有看到整个海岸的特色跟环境特色，所以让它签署。像第一个，我们说彰南地区不能再发展工业，你要么就是精致农业，因为2020镇海港的地很漂亮，因为没什么撒农药的啦，因为很单纯就种甘蔗啊，或是说租给人家种一些蔬菜水果。简单讲，那农地是很干净，那应该把这个作为精致农业。然后，因为其实我们也看到很多年轻的返乡，就想要找一个大面积的做有机的，就找不到地，找不到啊。OK， 做工业啊，所以我们就讲说，彰南地区就是用农业，那彰北因为污染很严重，彰北地区真的污染超严重，很严重，所以我们想说，那你就彰南地区发展为彰北就工业嘛，那污染至少不要再扩张。所以主要这个论述是这样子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你看这边我们要求做水深让它水20公尺以外的地方，它有切入，但是我觉得彰南地区真的，它应该要拿掉，彰南地区20经济要拿掉。其实不只是这个啦，就是除了刚刚讲的这个点，这个20经济是中国卫民股上来要提出来，它其实可以不用，就是当做每一次合适就好，它要提出来。然后旁边还有一个叫大城产业园区，也是卫民股的时候提出来。它虽然是卓博那时候提的，可是我觉得它也可以不用提，因为你要实现你的政见嘛，你要体现你的东西，应该不要再提。可是它提出来了，所以我觉得还是配这啦。不然我们对它期待很高，因为也有看到它跟卓博不太一样。他上任的时候就到尤其是大城、方岳、20这几个地方去办地方说明村民大会，是县长找了各局处的那些地级主管。下乡去办村民大会，那一个乡镇大概办3到4次的村民大会，然后听取民众意见啊。那像我们就趁机去动员去反对几个开发，有看到这个状况，实际上还继续在做开发，还努力啦。但是我们觉得到底是真的还是假，不知道。不过像也看到一些不一样，就是说卫民股也因为彰北不是
监督业，我们彰化地区监督业不然很严重吗？还有积极在查，其实有看到这个状况，是有不太一样的状况吗？我自己有一次，大概上个月前有一个在社头的皮革厂偷排废水，那个很可怕，像我们的旅客啊，然后我就写信跟那个局长说，不错，你们这样积极查去，跟前任的县长看起来不太一样，那给你们鼓励打气加油这样子啊。然后他写回信说这个要看县长，我就想说靠，所以很多的东西都是被县长挡住了，例如说我要去开罚单。可能县长被人家关说，或者塞了红包，就说你就不要。会跟国会做这件事吗？不会啊，所以他就说看县长啊，所以那个局长就说，这个会去抓这么大或者采罚这么大量的东西，其实要看县长要不要做。县长不要的话，就放任。目前有做吗？有啊。开了。就是开罚。哦，那好。是，就是我们有看到这个现象，但是我们想说，对啊，是有好啊，但是。可是第一个我就觉得不太好啊，你应该分区发展管理好才用啊。那这一点我觉得还没落实。这一点他有在环评会上面，这是有看到，这一点有看到，但是第一点还没看到。所以我觉得我们每次都拿这个给人家，你要的话尽量你去另所以切除很重要，就是你的地方有什么开发案，给那些人要当县长或是例如切除是真的很重要，因为你下次就可以拿这个跟他讲，讲这个你要去实现啊，就看他怎么凹嘛。好吧，大概是先这样好了。